这凤凰可能真的要飞向台湾了。凤凰台风来势汹汹，目前不排除会达到强台的等级。而我们现在也为大家来整理几个关键的时间点。如果以目镜的预测路径来看的话，最快在下个礼拜一就有可能会发布海警，那么下周二就会发布陆警。不过，如果呢以周六来讲的话，就有可能对台湾造成了影响。气象署表示，周六开始，基隆北海岸、还有东半部地区以及恒春半岛在沿海就可能会出现了长浪。而周日晚间一直开始到周一，又有增强的东北季风来搅局，迎风面的北部、东半部水汽会增加，其中北基移也有可能会逐渐出现较为明显的雨势。此外，北部还有东北部这气温也会随之下降，而到了周一，凤凰就可能会以这个中台上线或者是强台的姿态进入到了吕宋岛，同天出海，就会逐渐的北转，朝着台湾的方向而来。而下周一、周二是对台湾影响最大的时候，气象署就预估了，最快下周一发布海警，下周二发布陆警。当然，大气条件因素呢，仍然存在着许多不确定的因素，未来的路径走向还有北转的幅度，都会是需要密切观察的关键。而刚刚一开始，顺家提到了凤凰，说这凤凰要飞向台湾了。不过或许我不该用"飞"这个动词，因为有气象专家是曝光了一个冷知识。林德恩就透露了，这次的凤凰台风是香港命名的，而当初他们命名的时候呢，并不是依据这个凤凰花或者是凤凰鸟来命名的，而是山凤凰山。凤凰山是这个大屿山最高，而且香港的第2高山峰。这个讯息也让大家长知识了。此外，林德恩也提到了，每次台风来袭之前，都会根据这个各数值的模式，还有实际现况环境发展，滚动式的调整路径。但是呢，这次的凤凰台风历史台风的个案实在太少了，因为时间要在11月，而且强度要达到这个中度到强烈台风之间，并且是一路的从台湾的西部北上。那么不管有没有登陆，其实呢，在过去的历史个案当中都是非常罕见的。从气候的统计来看，11月平均的这个侵台的台风数，一年只有0.3个。曾经在11月登陆台湾的台风，也仅仅只有6到7个，其中几乎没有一个个案是由西部登陆，然后横越中央山脉，再从台湾出海的。因此，只能够说，这次的凤凰无疑又是一个气候变迁影响所造成的特殊案例。台风来袭，能够不出门就不要出门，但是嘉义却有民众控诉，9月底到越南的下龙湾旅游时，当时台风来袭，天候状况非常的差。导游在他们群组是 PO 了一段附近的影片，说有车辆因为土石流被冲下了山谷，真的很危险。不过 PO 影片归 PO 影片，旅行社却是照走行程。团员就控诉旅行社是硬要出团，甚至更改了住宿饭店，还要求他们多加费用，让他们觉得不合理。山上强风豪雨，车子缓慢前进，没想到下一秒，土石瞬间滑落，树木倾倒，整个山坡崩塌而下。前方车辆来不及闪避，直接被冲入山谷，惊险画面让后方驾驶吓得连连尖叫，急忙倒车逃命。9月29号，台风博若伊侵袭越南，有台湾旅客出示同团导游po在群组影片，透过这些惊险画面，告知他们沙坝当地气候很差。游客控诉，明明知道有台风，旅行社却还是出团。当地的那个导游传给我们的当天前方的路况，告诉我们那边很危险，然后行程全部都取消，就是很担心，这根本就是在玩命。旅客参加的是知名旅行社北越河内6日游，每人团费4万，但当时天气骤变，第2天行程改逛室内，第3天沙坝山区发生土石流，原本要搭过夜火车取消改住饭店，最后只玩了2天。旅客不满控诉，没办法好好休息，还被加收住宿费，然后都没有出游，然后其他费用什么小费都是照收，然后打给总公司，总公司又推给分公司，一直都有在帮客人处理这件事情。像当事人说的，我们完全不理会什么互丢皮球。致电总公司询问，第1天到当地只下小雨，路况正常，但后续下暴雨，判定有危险崩山的行程都取消变更，额外的住宿费的确有疏失，已经退给客人。若因不可抗力要改变行程，所多出的费用不可向旅客收取。旅客到越南出游，遇到当地爆发土石流，也幸好取消改行程，但意外演变成消费纠纷，开心假期变了调。3立新闻廖国雄、陈渊嘉义报道。